I had to live my life without you near me, the days would all be empty. The nights would seem so long. With you, I see. 老婆回来喽！马不语是个勤劳努力上进的青年，在某家保全公司上班，育有一女。漂亮的太太子怡在家负责照顾公公婆婆，还有一个刚出生不久的宝贝女儿珍珍，家中一切事务都能得心应手，是个了不起的家管。来，赶快把外面脱掉，我煮了你最爱的泰式野猪肝排哦。好啊。不语心急了，先跑去看宝贝女儿，逗她玩。你最爱他喝奶。我来就好，没关系。宝贝，等下我们把宝贝交给爸妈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看看逛逛街，看夜景。刚好我出来了，路上要小心哦。我出门喽。路上要小心，晚上回来吃饭哦。好的。下班啦。该回家。下班啦，该回家看看老婆小孩啦。我可以吗？喂，现在年轻人怎么基本上这种不检点呢？还有我女儿会这样，我头就大了。都没干。老爸老母，规拢在骂，细碎细念，不知念出是安怎，哪会骂咧？一句的用着情况，这阵的上好这边来去catch，这边来catch，这边来catch，若是警察来抓，若是地府来骂，千万别咧吹咧。是呢？跟朋友昨天应该就快回来了吧？我回来啦。我去哪里鬼混啦？跟朋友出去逛街，管他们干嘛？逛街而已吗？飙车、闯红灯、鬼吼鬼叫还抽烟，你身为一个女孩子，成何体统啊？那你都知道，还问我干嘛？烦死了！看看这是你教出来的女儿吧？你说什么？我每天为了照顾你们3餐日常生活起居，忙得我身心疲累。你说什么？我努力工作，让你们不愁吃穿，你只要管好家的女儿就好了。你这都做不好。你辛苦又不辛苦？喂，给我回来！算了，母女都一个样，我会出去透透气哦。好不好？老板不会啊，我只负责这里的安全而已啊，您才辛苦呢。其实你的年纪也大了，比老板叫去，他说这一季的哎，你看这个小子，少了一半，问我有这么厚，
又这么大，又这么帅，一表人才，我相信他可以胜任你的工作的。大阿北啊，你这把年纪了还做这种这么伤身体的工作，你的实力不好，万一遇到撞错歹徒怎么办啊？老板，话不是这么说的，那就表示说身材没身材，说脸蛋没脸蛋。虽然我年纪有点大了，但身体还硬朗得很呢。不信我试给您看，就是这小子我也能擒得住啊！嘿，啊！这个情况告诉我们一句话：人啊要服老啊，好好照顾你的家庭跟小孩吧。青春还没有离去，假装自己还有人气。人生走到这里，想笑也没力气，只好假装自己。喂，你怎么？你给我喝那么多酒？不要管我，我什么都没有，我什么都没有。不宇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跟我讲。我。所以说，你认为你的女儿学坏，接着你又被公司裁员，然后你的女儿和老婆又离你而去，你因此而感到悲伤和绝望，是这样吗？我能理解你的心情和感受，因为当时我的儿子也跟我闹过脾气而离家出走过。你不能这样消沉下去啊！有什么能让我帮上忙的吗？哎，你这样下来不是办法。走，跟我出去，我陪你散散心。可曾说过武昌里的紫色紫色无端不识情，一弦不诗华语，双生小梦离蝴蝶，望定春心说一别。沧海任明珠永落，蓝田不远玉烧烟。此情可待神归意，只是当时以往。愿你能早日实现。就算我现在什么都没有，擦掉了眼泪，还是抬头要挺胸，面带笑容，不气馁往前冲。我越挫越勇，我永远不退缩。
我凄凉中，风在动，雨在梦，我会站着像英雄，脚踏一阵风，肩上扛着一条龙，任你笑我做梦，就算难过也不痛，把伤心的碎片抱一抱带走，回家慢慢念好再来过。我会让你拍拍我的肩膀说，看不出来你还不错，就算我现在已经什么都没有，擦掉了眼泪，还是抬头要挺胸，面带笑容不气馁往前冲，我越做越勇，我相信有一天你会回到我的身边，看看一个没有走的我。这痛算什么？让你赶也赶不走，将来的每一天会是晴朗的天空。握住我拳头，要忍耐过每分钟。我知道在前方有人会等着我，希望我的努力能让你感动，我仍会默默地站在你背后，喜怒哀乐都会陪着你度过，你会看到我的爱永不退缩。就算我现在已经什么都没有，擦掉了眼泪，还是抬头要挺胸，面带笑容不气馁往前冲，我越做越勇，我相信有一天你会回到我的身边，看看一个没有走的我。我现在已经什么都没有，希望在